马思聪教授是因为肺积水引起心脏病，入院接受手术治疗，但是手术之后始终未再清醒，直到昨天清晨5点多钟不幸去世，确实的死因目前还不知道。马教授11岁到法国留学，17岁就从巴黎音乐学院毕业，有神童美誉。民国20年回国创办广州音乐学院，并且应聘在中央大学担任教职。马思聪教授不但在小提琴演奏方面造诣深厚，同时也是创作极丰的作曲家，像《思乡曲》《绥远组曲》等著名作品都洋溢着丰富的民族情感。而这位爱国家、爱音乐、从不过问政治的艺术家，在大陆沦陷之后竟遭到共匪无情迫害，直到民国55年才逃离铁幕赴美定居。期间共匪还不断地派人骚扰，马教授为了表明誓死反共的心机，曾经6次回到自由祖国访问，并且做公开演奏，受到国内爱乐者热烈欢迎。这次马教授过世的噩耗传来，大家都极表哀痛。前政战学校音乐系主任也是马思聪教授的学生李永刚说，他可以说真正是一个音乐家，所谓艺术家，一方面就是他的演奏生涯，在那个时候国内当然是最了不起了，就是在国际上也有相当的地位。那么他在作曲方面，我认为在现在的眼光看起来比他的演奏还要更有成就。那么所以我觉得他一直从小喜欢音乐，一直到死啊，捍卫这个音乐来努力，尤其在创作方面，他本来最近还要写一本这个东西，好像还没有完成，就是写一个歌剧了，还没有完成，这个可以说是遗憾终生了。我